员们对鲜味的追求从不局限于陆地，大海带来了无数水中至鲜，而采用简洁的烹饪方式是对鲜美食材最大的信任。油锅爆香姜蒜，将沥干水分的蛤蜊倒入锅中，翻炒几下后淋入绍酒，加盖焖烧一会儿，烧开之后开盖，让酒味尽情地挥发。来自田野的乙醇分子和来自海洋的谷氨酸钠碰撞出奇妙的化学反应，鲜味物质成倍增加。随着蛤蜊逐个微微开口，锅内滑入黄油，鲜味之外再添一分芳香，撒上葱花和小米椒配色。出锅后，舌尖上的味觉盛宴到来之前，眼睛也尽享色彩丰富的欢愉。蛤蜊，发端于东海万里波涛中的精灵，在口舌之处叫得风生水起。城市中的人儿啊，试着用厨房品尝海之风味吧。